当你在男朋友家过夜，不得不用他的卫生间洗澡时，看看啊！像这种水垢、霉斑，你第一反应呢就是拿刷子用力去刷，这样根本起不到效果。这个时候你可以试试家政保洁的方法。太夸张了吧！看啊！这是买家秀，哇，我买喽！像这种水垢、霉斑，你第一反应呢就是拿刷子用力去刷，这样根本起不到效果。这个时候你可以试试家政保洁的方法。乡下地板砖油腻粘脚，厕所黄垢尿碱没人打扫，邻居大爷都不来拜访。那是你还没试过这款草酸清洗剂，它是专门针对家里顽固污渍设计的。不管是瓷砖地板砖上的油污泥渍，还是大理石水磨石上的铁锈黄斑，只要倒上它，用刷子来回刷洗几下，污渍也能很轻松的去除。农村的厕所没法下脚的，各种黄垢尿碱难清理的，现在都不用费力打扫了，就倒上这款草酸清洁剂来给家里做个清理。不管是家里的大理石水磨石生锈发黄，还是墙面的各种环碱发霉，你就用上这款草酸，用刷子来回刷洗，省时又省力。如果你家的卫生间超过3个月没有清洗，那么我建议你一定要试试这款草酸清洁剂。家里的卫生间瓷砖黄垢、玻璃水垢、大理石、水磨石生锈发黄，还是墙面的各种环碱发霉，你就用上这款草酸清洁剂，用刷子来回刷洗，省时又省力。洗完以后夹角，死角的污垢全都被瓦解排除了，效果好不好试过才知道。